现在是来到纳曲大润发了，来这里买一点旅行生活物资，不是为那个啊。弄成这样子，好像恐怖分子。有哪个袋子啊？多少钱？来到这个市场，就好像回到了90年代、00年代那种感觉。我们老家那边90年代、00年代就跟这个差不多的，只是没有二维码。因为在刚才那个大润发超市没有买到新鲜的肉，现在又还需要跑到市场来找一下。猪脚怎么卖啊？25一斤啊。五花肉多少？五花肉。五花肉18块。哦。要个猪蹄吧。43块。好。做一下吧。剁开。已经转给你了。有白糖吗？有。这种是2斤装是吧？嗯。哦，我要1斤，多少钱1斤？6块是吧？5块。啊5块。4块5块？5块啊。有1斤的。对。刚才剪完一个视频之后，又下雨了，天也黑了，现在是8点钟，开始做饭吃。瞧这个架势啊，乌云密布，那曲就是多雨。这个风啊，太猛了，还是得把这些家伙、厨具全部搬到帐篷里面来，到帐篷里面做饭吃。搬进帐篷里面乱糟糟的，今晚上弄个帐篷猪脚吃，做个床垫、气垫，把它竖起来，免得弄得油腻腻的。先把这个猪脚焯下水啊。场地所限，那么窄小，只能够大概的弄一下。这个皮我都不刮了，在帐篷里面不好弄，还要削点姜片下去。
皮姜片的皮也不用削了，直接把全部都削进锅里面去。打到外面烧。哇，这么大风！帐篷里面还这么大风。哎，还是搬到里面来烧。把这个也拉上，气死我了！外面太大风了，买的这个火柴也太差劲了。诶，锅呢？在外面。还是要打开一半，这个气味憋在里面太难受了。啊，放大一半来，让它通风出去，上面可以挡风就可以了。哦，烧开了。哎呀，没地方放，把它倒出来。哦，外面就是几刮风不下雨啊，真是的。哦，烫到手里。大概的洗一下，可能这一顿是做的最随便的一顿了。那个糖色也不用炒了，在帐篷里面炒糖色会弄到到处都是油烟。再放点花生米啊，泡了一点花生米。不要打翻了这锅。再削点姜片。整个放进去。这一回就放到外面去煮，拿个挡风的东西把它给挡风就可以。这火柴太碎了，哎，气都漏完了，还没点着。点个火真难呐、把它顶开，不要烧到帐篷。
感觉现在外面的风也不是很大了哦，但是你要是想搬出去的话，又猛刮风哦，就难搞哦。总算开始下雨了，下吧。这是一只大蚊子哎，那么大只，把它捏死了。终于都喷气了。煮顿饭吃好难哎，这种下雨天啊。哇，还这么多泡沫！哦，哇！弄到帐篷里面了，弄脏了。哎，还好我睡觉是睡在这个床垫上面的，把这个擦干就可以了。又要费一堆纸。哎呦，这个还是不好用，感觉该淘汰了。旁边人就开饭了。直接开这个大灯，够亮。盐巴不够味。今晚上就吃这一锅。味道还不错啊。要是炒糖色就更好点。这几天的行程有点不太好安排啊。今天买了快递，大概要5天之后才到，以后8天之后才开展，开那个赛马节。这几天的，如果要去那个萨普神山的话，估计一来一回要个7、8天吧。那就快递到了也不拿了，让他等着。等个2、3天嘛，还可以。再放点盐吧。要不要叫小王赶快点？他现在应该差不多到昌都了。昌都来这里700多公里，10天之内赶得到不？1天70公里。317的路
没有318那么陡，缓坡比较多，起伏路比较多。太烫了，慢点，还是慢点。吃饱了还要收拾场地。明天起床了再决定要不要出发去那个萨普神山啊什么的。现在不想那么多了。刚才吃饱饭已经11点多了，现在是11点多。就这样了，拿睡袋出来睡觉，晚安了。